我告诉大家，今天是刘若英的综艺首秀，所以大家多多照顾这位新人呐、啊。超紧张。对，他只有唱歌的时候他最自在，所以你就是你清唱一个，我们陪你一起嘛。但你确定我唱的大家都会唱吗？来吧，啊、你要唱哪个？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。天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。成全了我的下个三二一三二一，有这个歌词吗？可能因为你们擅自加了三二一，这段要剪掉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